行情是借多少还多少，对不对？要加一点利息啊，是吗？对不对？好，那问好了，这加一点要怎么加？好，廖老师这边有一个采蓝宝石的经验，对，对不对？他有一个朋友，其实到花莲开采矿石嘛，哈，他其实自己只有一点钱，然后加就借了很多钱，借到后来该借的都借，都没有办法再借了。可是他觉得就是说就差那一段，所以他到处借，终于找到一个朋友，一直来讲你借我600万，哈，我和你利息我这个没这了，分五啦，就一分五嘛，哈，一分五算也不算很高的利益，一分五很高喽，很高吗？算高了，那时候不高，那时候其实是不高，那时候大概都三分利嘛，对啊，一分五算一般啦。结果那个人其实说啊，我钱都好好都在为了定存呀，搁解约出来嘛，没啥爱啊嘞，然后爱的一个拜托，最后终于就去把他就那定存把他解约，借他600万，结果哪里知道真的让他开采到了，结果呢他就一分五的利给他了，然后600万还他。那个人就觉得说，哦，你如果没有我这笔钱的话，对不对？你这个的，你从前投资的全部都没有了，那你现在就多少应该分我一点红嘛？他说不用红，就是一个红包。德黑人都干嘛？哎，我蛮好的理性的。对啊，我当时是看在你的份上，我去把它解约掉嘞。所以我是觉得人情上应该包个红包啦，对不对？可是那个人就后来就变成两个撕破脸嘛。多少啊？多少？他没有讲多少，他都没有给他，就给他一分五的利息。人情应该包个红包，大家觉得这个红包应该是多少？我觉得，我觉得没有什么红包，因为今天如果说利达包，那利息也是你自己讲的，都没有算利息，那我当然我绝对包个红包给你。可是我利息有给你，而且虽然是一分五，可是利息还是比银行高。可是我很不愿意去解约啊。是你千拜托万拜托之后我再去，所以我们人情的。我是讲话讲好就是好啊，你讲好，你运好，你讲好了，伊即马欧的蓝宝石啊，总共赚两亿块啊。我包十万，你嫌伤少？对，包100万，你也嫌伤少未？到底迄个你了讲的行情是偌济？我是感觉人的起码就是安尼啦。你若讲赚钱，你包一点仔好伊吼。就一个满足啊吗？喂，我觉得他会得寸进尺。然后两个后来扯破脸嘛。对，后来扯破脸了。就像我之前节目讲的、啊，亲姐妹啊，姐姐去帮妹妹，妹妹刚好有卖了一个房子，想要买一个店面、啊，然后说你帮我姐姐帮我找店面这样子。她找了一个多月，她整个忠孝东路四段那个巷子，帮她到处看，到处看，找到一个那个服饰店的那个店面，人家就是愿意卖给她了这样子。然后。而且是很好的价钱这样子、然后结果呢，姐姐就觉得说啊，都成交了哈，认为说阿丽玛包姐昂包好吧，讲当然啦、啊，姐姐这一定要包给你的，我们好姐妹对不对？你搞我招总啊那哈，是亲姐妹哦、喔，亲姐妹，啊，姐姐给偷昂包应该嘛，因为我给你招总，你算免搞我包姐，而且免中介费呢，因为是姐姐去弄的，新狗趴起来、啊，新狗2000万，你有新偌济？咋办？而且妹妹也是阿萨里啊，说当然应该给你啊，姐姐，这个你不用跟我客气啊。好，第二天就包红包给她了，姐姐红包打开差点没晕倒，600，我的天哪、啊！而且跟你讲说要给更好，跟你讲当然啊，啊你赶快找总干，那我身边有你红包，我这边没你还图了，我明仔一定包好你600，连计程车喝水钱都不够、欸，不如买两张大乐透。我跟你讲，有时候你不是说。你不是说你收不收，是你怎么包得出来、啊？对啊，怎么包得出来啊？所以我们今天这样讨论下来，是不是鼓励出来？蓝喜皮勾勒打开说，干脆大家先讲清楚啊、哦，以免产生这么多这样的误会。姐姐可以跟他讲，我要几万嘛、那我有一笔钱到现在还没收到我离开报社之后，我真的很可怜。你知道我们跑外国电影的，就是自己去嘛，到美国、欧洲出差。片商邀请你去的，所以你的什么从你到了机场，譬如到美国到机场，你到洛杉矶机场，你到那个四季饭店坐计程车，这个钱就要报账的，片商要给你这个钱，他应该先给你啊。没有，我们都是拿去补去报账，去你自己先付，然后吃饭就实报实销嘛，实报实销。因为你知道我2006年啊4月去了巴塞隆纳采访那个 Cars。后来结果我2006年11月就离开报社了，可是我当时这个 cast 呢，我那个费啊，那个费欧元的费，你知道我们除了车费之外，还有一群记者、啊，包括电子媒体、电视台的，还有平面其他家的，大家吃饭，你知道轮流吃饭，譬如啊，今天你刷卡，明天我刷卡，反正一起回去报嘛。所以我那有一笔钱，你知道吗？那笔钱结果后来多少钱？我跟你讲，大概有近应该有近，因为欧元还有我们计程车费啊什么，还有这些拉，应该有近万块。我已经离开了，我才去给他报，因为很忙，可是平常都可以报得到。他那笔钱到现在还不给我。他不给我到现在啊，我催了一两年，他都说啊，我怎么样怎么样，到现在啊，我不敢跟他要了，我反而觉得我自己不敢去好意思，因为不好意思嘛，因为一直要啊，然后对，而且我觉得对方是因为你，反正你不在现场。